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胡胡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视点》，这是我们1816集的节目。我们再给大家分享一款 Wolf Cybertruck 时期推出的世代精选系列，它的名字呢叫做 Tiger Track 虎机。这个我已经买了很久，非常久，但是我一直没有打开看。当时的话呢，我对 Sideswipe 的模具呢非常的着迷啊，几乎把所有的颜色都收了一遍。那么这款 Tiger Track 的话呢，我一直没有打开来。那这两天的话呢，因为看到网络上呢有朋友呢刚好呢对这个模具感兴趣，然后他在争，然后我就上网看了一下，没想到说这个东西全新的，现在在台湾的价格将近要台币2000块钱，我真的非常的意外。反正我记得我当年买的时候是绝对没有这个价格的。然后这位朋友呢，他希望说呢能不能够以二手大约台币1000块的价格跟我给买。那我说好，没关系啊，那我就把它全新变二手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全新你买，你就又全新太贵，那我就帮你变成二手嘛。所以说我今天的话呢，就把它呢，就直接现场的话呢，也算是做一个开箱啊。你看这个开了一盒又少一盒了啊，这个 Auto Ball Tiger Track 又少了一个了啊。好，打开来看一下，可能也很久没有给大家做直接的第一时间开箱了啊。好的，打开之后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里头的这个。光是看这个颜色其实还蛮舒服的，也没想到它这个黄色有那么点消光啊。那我们就把它给做一个取出。那这个世代精选系列啊，有一些模具的话呢现在价格的确是有涨，当然也有一些就一直是没有人乏人问津的也是有啊。它这个盒子的话呢包的还是比较果然是有必要先做开盒的啊，它这个卡得太紧了，哎，这个把它整个人物都包在里头，哎，好了，你是一个被呵护、被保护的孩子啊，这个把它给转进去啊，然后没有问题了啊。好的，这个本体的话呢是应该是围城系列的模具啊，我们把其他的武器。也给拿出来。这个炮壳已经被我压。哎，有这么痛苦的吗？这个，你。有必要这样子为难一个快要五十岁的老同志吗？哎呦，天哪，你这个，哎，这个整人呢？好，这个炮壳已经被我摧毁的差不多了啊。然后这个绑线呢，有点发黄，我不知道是因为玩具色移，还是说他自己。年代久了自己发黄。好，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，我们呢这一款虎炮的话呢，我们算是把它给拆盒拿出来了，把这个肩炮给装上去。不过这个肩炮它应该是，我觉得应该要装这一边。我们把这个缺口处朝啊外侧，是不是好看一点？然后它附带一把小枪。这个小枪的话呢好像好的，这个 Tiger Track 虎机，我们来看一下关节的紧实度。觉得膝盖好像比原来的模具就稍微软一点，其他感觉好像还好。好，来看一下它的细节。眼珠子也是 MP10 的水蓝色，头部是一个球冠，手臂的平举二头肌这里可以转动啊，然后呢腰身转下方。哎，这个颜色看着就是挺舒服的，越看越好看的这种黄色，它不是那种很刺眼的黄色，而是有一点点带一点哑光的那种感觉，一种哑光的那种黄色。好吧，那我们就也给各位做个简单的示范啊。这一集的话主要就是开盒做检查，把这个头部给往上翻上去。这个模具的变形我相信大家都已经非常的熟悉啊，熟悉到不能再熟悉了。这个地方打开，然后呢手臂搬进来推进来啊。这个我昨天做那个传承的那个变速箱
很多朋友们都是给予很好的评价。对，其实呢，所谓的什么一趴变形啊，这种变形的话，真的我就觉得以我们现在这么忙碌的时间，我真的是觉得这种变形是很难能可贵的啊。好，然后把这个部件给打开，包，哎，应该是要腰转翼吧？不用转，哎，还是要转的，哎，真是的，还说自己对这个模具很熟呢，真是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往内推进去啊，稍微有点紧，这里也是一样，这个推进去有一点阻力啊，把它给放进去。好，还有个 track， 这个变形就是好玩，这绝对是没有什么好怀疑的。数年前我曾经做过一个最推荐的变形金刚的模具之一，应该是说最适合拿来推坑的变形金刚玩具的排行榜。那我们之前也给大家做过示范，你可以把这个图给扣在这里，或者扣后面一格，好，后面一格可能更好看一些。好的，这个感觉更有杀伤力，而且它的车窗挡风玻璃是一个灰色或者叫黑色啊，看上去更加的有神秘感。哇，这个黄色真是看起来就是很舒服啊。那先前的话呢，给大家做过这个是 G2 配色，两个的颜色其实是很不一样的啊。这种是比较说坦白话，这种黄是比较有质感的，这种的话就很鲜艳。当然他们各有其所长，而模具也不太一样，这个是属于地球的载具形态，这是属于赛星载具形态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就给各位做这么样一个开箱。那这个玩具的话呢，就以后就归下一位同好了啊，因为他很喜欢，他只想要把它置办。那对我来讲的话呢，与其一直让它是一个全新的状态收在我的这个纸箱子里头呢，也不是办法，不如就把它啊交给下一个有爱的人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就给各位分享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